欢迎来到 L 法语小教室，我是特派讲师桂纶镁。第一个是大家学法语一定会想要学的单字，是你好，也是早安的意思，叫做 Bonjour。就是你今天如果在街上，或者是去买个面包，或者是逛街，其实他们很随意的都会跟店员啊，或者是路人啊，随意的打个招呼，就会 Bonjour， 就这样子。第二个也是你好的意思，但是跟 Bonjour 比较不一样的是，它是用在平辈或者是晚辈，如果是长辈就不适用哦。它叫做 Salut。那它也有拜拜的意思，但是就是用在平辈之间或是熟识的人之间，所以我们就会用 salut 比较简单的用法。第三个是谢谢，就是 merci。第四个就是要跟大家说再见啦，那就是 au revoir。那如果你讲快一点，就是 au revoir。最后一个就是如果在学法语的时候大家也很喜欢学的，就是我爱你， Je t'aime， Je t'aime。 想看更多我的专访吗？记得追踪 L 台湾。